亚太报道。各位听友好，今天是北京时间2020年11月14号星期六，我是佳远。这次亚太报道的主要内容包括：专访蓬佩奥中国政策顾问余茂春，香港问题反映中国与整个世界之间的对立；特朗普下令禁止美国企业和个人投资与中国军方有联系的中国企业；蓬佩奥说台湾从来不是中国的一部分；河南农村率先征收宅基地使用费；孙大武一个潜在的有思想的中国农民领袖；双十一狂欢后包装垃圾给环境带来重负。接下来就请听这次节目的详细内容。美国国务卿蓬佩奥的首席中国政策规划顾问余茂春12号在接受自由亚洲电台中文部主任曹玉芬专访时表示，中共在香港实施国安法已经使美国认识到香港的一国两制是名存实亡了。余茂春还总结说，特朗普政府在对华政策上的贡献是革命性的。余茂春被外界认为是对蓬佩奥最有影响力的顾问之一。由于余茂春只愿意以书面形式出现在媒体上，本台记者申华将代读余茂春的回答摘要，而我则代读曹主任的问题。香港民主派议员决定集体辞职，您怎么看北京在香港的一切作为？这是中共扼杀香港自治的又一个具体例子，这次问题更加严重。北京前几天下的决定是对基本法的完全攻击，他授权香港行政政府对民选议员有完全审查的权利，而不是通过法庭、选民或立法会本身的程序。这跟中共在中国大陆的作为是一样的，这使香港的选举已经名存实亡。美国已有的作为并没有改变香港的走势，美国或国际社会还有可能在香港做得更多吗？这就完全要看中共在香港的措施了。中共在香港实施国安法，已使美国认识到香港的一国两制是名存实亡，实际上是一国一制。所以美国针对香港政治的现实做出政策调整，比如取消香港的特殊地位，这是名正言顺的。美国下一届政府还有可能采取更多的措施帮助香港人吗？有些香港人也很担心被美国放弃。我觉得在香港问题上，美国是没有党派纷争的。不管谁入主白宫或特朗普总统继续留任，他们对香港政策的基本点不会有任何实质改变。如果一国两制在香港被破坏，会不会影响美国对台湾政策的判断？因为香港的一国两制实际上就是中共对台政策的前奏。现在一国两制彻底失败，美国的对台政策首先要考虑的就是对一国两制的重新评价。如果香港的一国两制是虚幻的承诺，对台政策的一块基石就不存在了，当然有重新考虑的必要。所以不管未来美国谁当政，都会以保护台湾的民主作为施政重点。可以这么说，台湾在世界上的地位非常正面，它对世界做出的贡献是有价值的，台湾经验不可小看。另外呢，台湾所面临的不少问题也正是美国所面临的问题，不仅在理念上有共同之处，在实际的操作上也有共通之处。两国国家利益上有很多重合的地方，美国和台湾有非常广阔的合作天地。您说过，特朗普政府对美中关系最重要的贡献是帮助大家认识中共和中国人民不是一回事。您觉得这在华府已经形成了两党共识了吗？这不仅是两党共识，而且已经超出美国，在全世界都有这种逐渐形成的共识。您认为这是特朗普政府四年来最重要的对华政策的贡献吗？我认为特朗普政府的贡献是革命性的，他在很多最基本的理念上带来了根本性的改变。第一点，特朗普政府对全球安全议题做了调整和分配。我们觉得中国共产党对全世界的威胁是头号的，最主要的。我们放弃了以前只打中国牌的方式，我们现在则把中国当成美国对外关系的头等大事，所以要针对中国而制定针对中国的政策。这是特朗普政府在外交政策上最大的贡献，即把中共当成头号战略竞争者。
另外，我们放弃了从尼克松政府以来对中国政策的主要概念，就是所谓的求同存异。求同存异听起来好听，但实际上很危险。我们要以普世的自由民主的价值观和美国内在制度的竞争优势来阻止中国的统治模式与主导权。据您观察，习近平的领导班子有意识到美国对华政策的转变吗？中国的对美政策是比较僵化的，他一直在指控跟他意见不同的政府是冷战思维，实际上最有冷战思维的就是中国政府自己。白宫副国安顾问伯明曾经在演说中说，在新疆发生的事情与反恐无关，您认同这个说法吗？中国立国的基本方针就是要镇压一切不同意见，中共最怕的根本不是极为少数的恐怖主义行为，而是维吾尔人有自己独立的思想和信仰。大家都很关注美国是否会认定中共在新疆的做法是种族灭绝，您认为标准是什么？首先，种族灭绝有一个国际标准，有严格的法律界定。至于法律界定需要什么证据，政府部门正在进行这个程序，联合国也有很多具体的规定，国务院正在进行这方面的考虑。刚才是美国国务院蓬佩奥的首席中国政策规划顾问余茂春接受本台中文部主任曹玉芬的专访，由我和本台记者申华代读。采访全文刊登在本台官网，欢迎您点阅。美国再对中国祭出硬招，美国总统特朗普发布行政命令，以国家安全为由禁止美国公司以及个人投资31家中国解放军拥有或者是控制的中国企业。那么新禁令将对这些中国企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请听记者韩杰的报道。这份依据《国际紧急经济权利法》、《国家紧急法》以及301条款启动的行政命令，禁止美国投资者对与中国军方有关联的中国公司进行投资证券交易，并于明年1月11日生效。已持有这些公司股份的投资者也必须在明年11月11日前完成撤资。行政命令囊括了31家美国国防部根据1999财年国防授权法第1237条于6月和8月所认定的直接或间接在美经营的共产主义中国军工企业，其中有中国电信集团、华为、中国联通、中国移动通讯、中国核工业集团、海康威视、中国铁建、浪潮集团和中国航空工业集团等中国龙头企业。网名为财经冷眼的旅美财经分析人士告诉本台记者，虽然上述公司已被列入美国商业部的出口管制名单，但只是针对产品销售方面的限制，严重程度不及这次的行政命令。出于技术原因，财经冷眼无法接受本台记者的电话采访，他的文字采访由我的同事唐佳杰代读。这次限制美国企业和个人投资他们，是对他们融资能力的限制，这种打击比单纯的产品销售限制打击力度更大，也更根本，相当于掐断他们在海外的资金来源，防止他们利用美国的资金做大，危害美国和世界安全，对他们是更致命的。美国政府的升级版禁令毫无疑问地再次惹恼了中国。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星期五在例行记者会上指责美国，出于政治动机，恶意污蔑抹黑中国的军民融合发展政策，滥用国家力量，无理打压中方的企业。纽约时报的相关报道形容禁制令是美国金融市场与中国脱钩的第一步，同时也是首次历史性的对资本市场进行处分。在美国的资深经济媒体人王健接受本台记者采访时提到，这次的资本限制令反映出美国政府清楚了解中国最怕什么。中国经济的发展有三个要素，资金、技术、市场。美国采取这个脱钩的战略，让你萎缩，通过防止盗取知识产权，切断资金技术流向中国，通过资本脱钩切断中国获取资金，第三个通过关税来打击你获取市场资源的能力。
蔡金冷眼则认为，相较于三年前，美国对中国企业融资的限制整体是在收紧。然而，过去两年时间却是跟随美中关系走向，变得时紧时松。去年，美国国会要求中资在美上市企业服从美国证监会监管，所以去年中资企业在美上市融资金额比较少。但今年中资赴美上市反而更多，是去年的四倍。前段时间，陆金所融资24亿美元，创了今年融资纪录。值得注意的是，新禁制令并未列明会如何处罚违规的企业或个人，但赋予美国财政部权力，按国际紧急经济权力法采取严厉的惩罚措施。王健分析表示，美国政府出台各种经济政策的目标不是想造成即时冲击，由于美中经济联系紧密，任何相关措施将伤及自身，因此美国会把制裁动作拉得很长，以达到遏制对方的效果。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韩杰华盛顿采访报道。美国国务卿蓬佩奥12号接受访问时明确表示，台湾从来不是中国的一部分。里根政府制定对台政策时已经承认此事，而且美国已经坚守了35年。台湾的外交部回应说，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这是事实，也是现状。请听记者夏小华的报道。美国国务卿蓬佩奥12号接受美国一家电台电话采访。Mr. Secretary, when I interviewed you at Langley and you were the director of the agency, 主持人休伊特秀问蓬佩奥过去他担任美国中央情报局局长与目前任职国务卿的期间，都曾经表示美国对台湾有清楚的承诺，而且会持续维护相关的承诺。在中共部分激进派人士主张必要时应该武统台湾之际，他是否认为北京应该意识到美国对台承诺是跨越党派？ You remember when we talk about, it's always important to get the language right. Taiwan has not been a part of China, and that was recognized with the work that the Reagan administration did to lay out the policy that the United States has adhered to now for. 蓬佩奥明白地指出，把话说对总是非常重要。台湾从来不是中国的一部分。前总统里根政府在制定对台政策时也承认这件事情。过去35年，美国两党政府皆遵循这些政策。蓬佩奥说，我确实认为这是跨越党派。我认为这项理解的核心意义是，这是民主的典范，而中国必须履行其对台湾人民的承诺，这是两党都能够同意的事。And we have a set of obligations. You've seen our announcements with respect to weapon sales to Taiwan to assist in their. 蓬佩奥强调，只要台海两岸尚未找出解决问题之道，美国就有义务维持自己的承诺，像是对台湾出售武器，协助他们提高防御的能力。美国对台军售，协助台湾加强防卫能力，正是为履行对中国和台湾人民的承诺。台湾总统府发言人张尊涵回应，中华民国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这是不争的事实。外交部发言人欧江安表示，外交部我们注意到了美国国务卿 Mike Pompeo 的相关谈话，我们感谢他对于台湾的支持以及对于台湾民主的肯定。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的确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这是事实，也是现状。政治大学名誉教授丁树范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表示，要解读这件事情有一点麻烦。美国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中国，但是美国从来没有公开的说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美国国务卿这么明白的讲台湾从来不是中国的一部分，大概是第一次。丁树范说，上海公报的说法是说，美国注意到海峡两岸的人都认为只有一个中国，美国对这个立场不挑战啊。那么然后到了1979年建交公报以后呢，美国就说中华人民共和国代表中国这样子。可是就是说到底台湾跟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关系，美国从来没有讲得很明确，我觉得这个部分有一点模糊。淡江大学国际事务与战略研究所副教授李大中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表示，这个断绝邦交之后，在美国都还有它一致性的一些政策的架构了。比如说对台湾来讲，最重要就是台湾关系法 TRA。那但是美国在陈述这方面的这个议题的时候，他还是会讲说美国会奉行自己的一中政策了。
这是美国的一中政策，但是我们也知道这不是北京的一中原则。政治大学国际关系研究中心美欧所研究员严正生则认为，我觉得玩文字游戏啊，我们台湾也常常讲嘛，中国大陆的治权不及台湾嘛，我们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然后呢治权方面现在就是说我们没有缴过对大陆缴过任何的税啊，大陆政府也没管过我们，所以在治理方面是一个独立的国家。那如果今天真的要讲，那大陆可以解读说你在搞两个中国啊，或者一中一台，台湾的这个比如说支持独立人也很开心，可是到时候最后的解读是美国解释哦。至于美国大选投票结束，距离特朗普总统这一个任期剩下70多天，蓬佩奥在此时发出这样的言论，丁书范猜测这可能是蓬佩奥个人的说法。大概那个反中的一些具体做法可能会越来越强化吧。川普已经发布一个行政命令，禁止美国任何企业投资中国的这个军方企业嘛。台湾学者严正生也估计这可能是蓬佩奥自己的讲法。他在搞他自己经营2024年啊，其实川普现在没有心在搞这些，川普还在看他的重新计票吧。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夏小华台北报道。中国农村的宅基地一直都是农民可以无偿使用，但政府正计划向宅基地全面征收使用费。河南省新乡石坡固镇政府最近就率先推行征费政策。有评论认为，现实的地方政府财政紧张，农民无可避免的会成为收割的对象。请听记者乔龙的报道。中国农民的宅基地进入收费使用时代。据大陆媒体报道，河南省新乡市延津县石坡固镇近期张贴给民众的一封公开信，信中提到要对一户一宅制定标准，农户只有一个子女的认定为一户，两个以上子女但只有一个儿子的认定一户，两个以上儿子父亲随其中一个儿子居住认定一户，而且规定超过167平方米标准的住宅，其占用部分要按阶梯收取有偿使用费。比如一栋300平方米的房子，每年需要交纳540元费用，而一栋500平方米的房子，每年需要交纳2455元。上述消息引发轩然大波，农村居民质疑：城市可以一户多房，农村却要取消一户多宅。家住农村的河南洛阳居民何慧玲当天接受本台采访时说，宅基地是祖先留下的土地，政府这种收费对农民肯定不利。肯定是对农民的不公平，现在商品房你叫又不限制，为啥赖以生存的宅基地可以叫收费的话，我就觉得不合理。以前宅基地收费根本没听说过，再说就是最近这几年说要缺权的，说要以前好多老百姓世代生存的地有没有证都不一定，祖辈传下来了宅基地多一点。大陆媒体报道，中国政府向农村宅基地使用者收费，一旦在全国推广，涉及超过5亿农民。对此何慧玲说，政府这项无需成本的收费方法获益庞大，全国农村人口还是占大部分，如果他这样的话老百姓都有意见呀，老百姓总得留一个生存之地吧。河南许昌法律界人士许志刚对本台说，当地目前正在清查农家土地为收费做准备。我们这边农村现在是清查住宅，说是确权发一个产权证，这明显的是要为先清理你的家宅，然后再去收费。国家有肯定是现在缺钱了啊，开始在想办法从各个方面去抢钱。郑州学者王先生认为，如今河南省率先向部分宅基地使用者收费，下一步就是全国。这是早晚的事儿啊，这个中国农村土地是一个巨大的心病嘛，因为他们都有这个宅基地，都不会买房，对中共这个以房地产做主体的
这个经济体系肯定是一个致命的打击。现在这么多房没人买怎么办呢？农村的宅基地早晚是要收费的。今年八月，山东、江西及海南各自推出宅基地收费方案，其中对一户一宅超出的面积，按照每平方米收费2.5至20元计算。有人在问，农村开始对宅基地收费了，城市征收房产税还有多久？有人回应道，对城市房产征税的时间不会太久。自由亚洲电台记者乔龙，香港报道。蚂蚁集团在上市前被中国监管当局紧急叫停。《华尔街日报》爆料说，叫停蚂蚁上市的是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原因是蚂蚁实际的控制人、中国首富马云的公开言论触怒了政府当局。有评论认为，这次事件严重打击了民营企业家的信心。今天记者高峰的报道。蚂蚁创办人马云上月出席论坛时表示，中国金融没有系统性风险，因为没有系统，并批评监管阻碍创新。媒体把事件与蚂蚁暂缓上市扯上关系。《华尔街日报》星期四引述消息人士说，蚂蚁上市出现戏剧性发展，与马云的公开发言触怒了政府高层有关。而习近平透过政府报告获悉马云发表的言论后，下令中国监管部门调查和阻止蚂蚁上市。至于首先建议叫停上市的是习近平还是政府官员，尚未明朗。报道没有进一步解释习近平亲自下令是出于什么考虑，却提到有中国高级官员表示，习近平不在乎大家会否以此致富，他关心的是大家致富后会做些什么，以及利益是否与国家利益保持一致。虽然《华尔街日报》的报道未经证实，但香港时事评论员桑普认为相当可信。习近平怎么会不在乎人家致富呢？因为致富正是会有可能性可以做很多的事情，而跟党的利益有可能不保持一致。如果蚂蚁集团一旦上市，马云就会可能成为全世界第11大的大富豪，而且也是成为全球资本市场史上面最大的 IPO， 所以他看不过眼了。而且更重要，他是马云那番话而冲着整个党的利益，因为他讲的话都是说党做错了。桑普认为，致富与中共的本质和信念根本背道而驰。你彰显出一言可以兴邦，一言你可以上邦，另外一方面是给马云跟其他的人的下马威。这个不只是冲着马云而来的一个风暴，而是冲着所有白手套。因为一旦有白手套可以拿到很多的钱，这些军企、这些党企就可能说有一定程度的自主性，是中国共产党没有办法接受。他相信这次事件足以让中国的富豪幻想破灭。第一个会吓怕那些类似马云的那些人，比你看到腾讯的马化腾，其他的老板都会有寒蝉效应。社会主义、共产主义的，那是打倒资产阶级的，富翁不是那个共产党针对的对象吗？这个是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自蚂蚁集团暂缓上市后，中国接连公布多项关于监管互联网企业行为的咨询文件，包括出招打击网络平台垄断行为。世人揣测，当局针对的已不是马云一个人。香港经济分析师罗家聪猜测，蚂蚁在上市前夕被叫停，可能另有内情。中共一般的处理方法闩埋门啊闹。中共一贯手法是关起门教孩子，现在故意把事情闹大，似乎是利益分配谈不拢，才隔空交火。所谓触怒高层，似乎只是因不是果。他相信蚂蚁集团上市的前景将取决于利益分配。咁啊，你话得你喺度垄断，咁啊，定系政府默许？除非政府默许、认可，甚至大力支持，否则根本无法垄断。用我们的话说，就是官商勾结。你利用这特殊地位集资，政府分一杯羹是理所当然的。问题是怎样分配才合理呢？就《华尔街日报》的报道，蚂蚁已至中国国务院办公厅，至今没有任何回应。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高峰，香港报道。
中共总书记习近平本周出席上海浦东开发开放30周年大会，并考察江苏南通等长三角一体化发展，官媒对此进行了高调报道。不久前，习近平还赴广东出席深圳经济特区建立40周年庆祝大会，其频繁活动引发外界的多种猜测。今天记者乔龙的报道。中共总书记习近平本周四在上海浦东开放30周年庆祝大会上说，要抓住机遇，乘势而上，全面贯彻中共19大和19届二中全会、三中、四中、五中全会精神，科学把握新发展阶段，坚决贯彻新发展理念，服务构建新发展格局，坚持稳中求进工作总基调，勇于挑最重的担子，啃最硬的骨头，努力成为更高水平改革开放的开路先锋。习近平再次强调，构建以国内大循环为主体，国内国际双循环相互促进的新发展格局。他还说，明年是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上海是中国共产党诞生之地，要传承红色基因，践行初心使命，不断提升党的建设质量和水平，确保改革开放正确方向。一个月前，习近平曾考察广东并出席深圳经济特区建立40周年大会，此次到上海等地考察。北京清华大学政治学系前讲师吴强认为，其中有三层含义。第一层的含义实际上是在中美关系恶化的一个状况下，他以此考察中国经济最繁荣、技术也最发达的三个地区，似乎想了解一些实际情况，来强化或者说支持他在党内的对美强硬对抗的一个姿态。吴强说，习近平通过与上海等长三角地区的官员进行近距离接触，那么他跟这些地区的官员实际上是做一个讨价还价，给这些地方官员放权让利，换取这些地方的支持。这种交换关系基本上体现在“十四五”规划，就刚刚结束的19届五中全会当中，把这些发达地区实际上是作为习的个人的一个执政的基础，为20大也在做准备，为他第三个任期都在做准备。在一段3分多钟的视频中，习近平走向会场，向欢迎他的人群说话。这我看也是中年以上的多啊，你们都是亲历者，对，是普通的30年，是吧？我们改革开放的这40多年，怎么走过来的？刚才我看那个特别感触，就是那叫泥潭路，烂泥路，烂泥路，烂泥路。12日下午，习近平在江苏南通市武山地区滨江片区考察滨江生态环境保护情况。官媒说，习近平这次来调研长江经济带和长三角一体化发展，看看环境整治情况。江苏维权人士张建平对本台说，南通市近年的发展速度最快。习近平这次到南通来呢，主要还是内循环的问题。全国来说呢，江苏是现在经济状况是最好的，那么江苏呢又南通最好的，一枝独秀在江苏啊。同时我们还要看到，习总书记到南通，你看有一些维权人士被控制在家里，让总书记听不到民意。对于习近平下半年频繁到各省考察，官媒进行密集报道。旅美学者宋阳接受本台采访时说，从共产党传统的这些作风来看，最高领导人如果是短时期内频繁的到地方上去进行所谓的考察和调研，那么很可能是第一个方面，中央和地方的关系啊出了一定的问题，另外一个呢，可能呢就是最高当局可能在酝酿某一个重大的政策，他也有可能去进行所谓的调查研究，摸摸底啊，吹吹风啊等等。以上是自由亚洲电台记者乔龙香港报道。中国民营企业家孙大武在本月11号凌晨被捕。中国媒体报道说，包含孙大武夫妇以及儿子在内的28人都被警方抓捕，背后与土地纠纷及维权运动有关。
新听本台记者唐佳杰的报道。中国民营企业家孙大武于11月11日被捕后，真正的原因及被捕的细节外界一直不得而知。据中国新闻周刊13日最新报道，北京市友邦律师事务所主任赵光证实，警方在11日抓捕了28人，其中包括孙大武夫妇、孙大武的两个儿子、两个儿媳等家人，以及一些公司高管。一位接近此案而不愿透露身份的律师告诉本台，虽然官方公告里未说明，但大武集团此次遭官方清算与6月及8月发生的土地纠纷有关。根据大武集团的微信公众号，大武集团员工与徐水国营农场人员因土地纠纷在6月21日及8月4日两次发生肢体冲突。8月4日凌晨，徐水国营农场人员意图偷偷拆除大武集团位于朗武庄村的办公室，遭到大武员工阻止，双方再度爆发冲突。最后，徐水区公安介入，数十位维权的大武工人及村民受伤。孙大武在今年8月受访时曾为员工叫屈：我不知道他们为什么对待我们是个这个样子，非常明显的偏袒了农场，他认为他们是国家的，其实他们是以国家的名义在某个人私立的一个团伙，他不给国家交任何好处，国家还给他补贴，而这样大量的土地，可以说上万亩的土地都是几个人在垄断着。大武集团内部举办了一场八四请愿受难员工的倾诉会，还组织员工及村民等上百人到公安局前请愿，最后又有39人被抓。上述律师告诉本台，当地政府有派人进驻大武公司，但尚不能确认只是为了调查或是要全面接管。在11日的警方通报中，仅说孙大武等人涉嫌寻衅滋事、破坏生产经营等违法犯罪。前中央党校教授蔡霞在推特上为孙大武发声，他说孙大武是坚定追求宪政、民主、有思想的企业家，却遭到中共专制暴政长期打压，大陆的暴力镇压已经达到疯狂。前北京丰瑞律师事务所合伙人刘晓元律师则感叹，对比2003年孙大武被捕时大批知识分子奔走呼喊以及媒体的大量报道，此次已不见舆论监督的力量。赔钱赔干，比如说大武医院，医院挣的钱是我的耻辱，因为我不缺钱，我办医院就是叫你治病助人，没什么多挣钱，挣钱对大武现在是个耻辱。这段孙大武在今年疫情期间谈论办医院理念的视频正在网络上传开。在被捕的前两天，孙大武还发了一则微博，人在高处有威严，在低处有底气，我们永远是小人物在干大事业。2003年已逝的诺贝尔和平奖得主刘晓波曾为孙大武撰写长文，他写道，孙大武的企业家良知既鄙视权钱交易，又有敢于直言的勇气，既有经济资源和组织能力，又从争取农民权利的角度摆脱贫困的思路，以宪政民主的角度呼吁政治改革。刘晓波当时写道，孙大武将在政治上对现行体制构成巨大挑战，很可能成为新型的农民领袖，所以当局必然要利用模糊的法律进行整治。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唐佳杰华盛顿报道。广东前律师杨斌近日在前往云南探望中国裔诗人王藏家属时，被当地警方口头传唤并带走近7个小时。维权人士认为，在中国，维权律师的生存空间被挤压，异议人士的家属被株连，人权状况进一步恶化。以下是本台记者肖一冰的报道。广东前律师杨斌11月13日以中国异议诗人王藏的朋友、人权公益组织代表的身份前往云南楚雄探望王藏的家人，被国保人员阻拦，并被楚雄警方关押近7小时。目前杨斌已离开派出所，身体和精神状况良好。今年5月，王藏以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被逮捕，随后他患有精神疾病的妻子也遭到警方传唤和关押。王藏夫妻被捕后，四个幼年的孩子由奶奶独自照看。杨斌告诉本台，他与王藏母亲的会面被三位便衣阻拦，随后他与三位监视人员发生口角并报警。就是说，把
大家正常的都我配合他们做好登记就没问题了。所以我当时我就跟他们发生了争执，只是说口角吧，就是我就坚持说你们没有任何法定的理由，你为什么要剥夺他的这个权利，这个是最基本的人权吧，他要会见谁是不需要经过第三方批准的。杨斌说，王藏母亲被当局强制签署放弃会见律师及其他人的保证书，王藏母亲在三位工作人员的监视下无法迈出家门一步，杨斌随后被公安双手反铐带走，关押近7小时。杨斌说，他的手机被抢走并遭到搜查。我在里面就双手一直被反铐在那个地方，也不许我打电话，我说我要求就是打电话通知我的律师，通知我的家人，包括中间上厕所也没有解开，然后也不能够吃饭，就说知道是因为什么事情吗？他们讲政治，你知不知道？这个讲政治就不讲法律了。2014年，异议诗人王藏在网上发布撑黄伞照片，并举办诗歌朗诵会，声援香港占中运动。据本台此前报道，王藏和妻子王丽琴被羁押后，中共当局随后对王藏家属施加连坐式惩罚。王藏的弟弟王玉斌被公安强制盘问，至今仍受到当局软禁。王丽琴妹妹王小敏也被云南楚雄公安带走问话。谈及杨斌律师的此次经历，旅美律师陈建刚告诉本台，在中国维权律师的生存空间频频遭到当局挤压，一旦律师为人权发声，则会面临被司法局撤销执业证，甚至被逮捕羁押的惩罚。这个群体现在基本上没有了生存空间，律师现在面临一个抉择，就是要么不再关注人权，变得完全沉默，或者是向中共做完全的妥协，那么完全顺服于共产党的这种一党独裁和这种暴政专制。2015年7月9日起，中国公安当局扩大对处理过政治敏感案件的律师的打压，大规模逮捕、传唤、拘留上百位律师、公民运动人士及他们的家属。该事件被称为709事件。据中国人权律师团年初发布的2019年度十大案件评选结果统计，中共当局吸取了709事件招致国际社会谴责的教训，采用分散的刑事抓捕及全面的行政处罚、行政管控、律协刁难的综合手段，继续严苛打压维权律师。陈建刚表示，中国律师的职业环境和司法环境都在不断恶化。他说，公安部国内安全保卫局权力扩张，司法局作为原有应独立的机构，只能配合其工作，对律师和公民运动人士严格管控，并对其家属进行连坐惩罚。中国已经在实质上是废除了刑事辩护的制度，从实质上来说，律师已经没了辩护的空间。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肖一斌，华盛顿报道。中国国家邮政局统计，今年双十一当日共处理快件6.7万亿件，创历史新高。但是在惊人的消费力背后，有多少垃圾产生？包装废弃物对于环境又造成多大的负担呢？请听本台记者陈品杰的报道。今年双十一购物节刚刚落幕，除了销售记录惊人，快递数量也再创纪录。根据中国国家邮政局的监测数据显示，11月1日到11日，全国邮政快递企业共处理了快件39.65亿件，其中在双十一当天共处理了6.75亿件快件，再创历史新高。随之而来的包装垃圾量也十分惊人。在去年的双十一当日，三个环保团体发布一篇报告，指出在2018年，中国网购业产生的包装垃圾高达941万吨。绿色和平台北办公室的专案主任唐安就告诉本台，网购快件多使用一次性的包装，包含外包装塑料、内部缓冲物、包装胶带等等，加上回收作业并未彻底落实，会对环境造成相当大的冲击。那如果是一次性这样子线性的消费方式的话，它其实就是在前端制造的过程当中使用了消耗了非常大量的资源，同时就是说在后端呢，当你使用完之后，很多时候它其实是没有进到回收体系。根据上述报告的数据，2018年中国国内的快递包裹中，纸箱类快递包装约占了44%，塑料袋类的包装占了33.5%，套袋纸箱约占9.47%。报告指出，塑料类的包装材料由于回收价低、再生成本高，
造成约 95% 的快递包装废塑料混入生活垃圾当中，带给环境非常大的压力。根据今年9月底中国互联网络信息中心发布的报告，中国网络购物用户规模高达 7.49 亿，占将近80%的网民比例。香港环保团体绿洗地球的高级项目主任刘兆朗就以书面方式告诉本台，因为新冠疫情的影响，今年香港的网购比例也显著提升。他写道，我请同事代读。一般网购平台会使用一次性纸箱或胶带包装货品，虽然会提供电子收据，但速递包裹上还是贴上实体提单以及保护提单的胶膜。刘兆朗特地呼吁消费者审慎购物。他指出，双十一表面上是全球狂欢的购物节，实际却是创造集气垃圾而让地球哭泣。今年6月，中国国家邮政局颁布了邮件快件绿色包装规范。中国环保组织摆脱束缚，在今年的双十一之后发布了一篇报告，测评了9家快递企业在过去2年间的包装绿色化成效。报告发现，许多快递企业都有采取绿色包装的举措，譬如瘦身胶带、可循环箱等等。其中又以顺丰、京东物流和苏宁物流整体的表现最为优秀。唐安说，品牌商这边它其实是可以去透过改善包装 去减少这些大量的一次性使用的，那政府其实也可以透过法规去规范这些品牌商，民众这端他再去订购的时候也会对于这些模式也会渐渐熟悉，那他就会自然而然就会去选择去使用对环境好的模式。近年来，网络购物已经成为新的消费模式，而网购行为背后隐藏的环境成本又该如何改善？减速运动亚太区的高级专员阿莱加多就告诉本台，消费者可以利用重复使用包装耗材、合并运送的方式减少包装垃圾，而购物平台以及物流业者也可以利用可分解的塑料袋或是环保材质来进行包装。这不仅是消费者的责任，同时也是零售商和购物平台的责任。阿拉加多这么告诉本台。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陈品杰华盛顿报道。世界卫生组织被发现封杀支持台湾以及相关的留言，引发轩然大波。世卫承认封锁台湾和中国等关键字留言，目的是要让公众避免被争议话题干扰，以满足对公共卫生资讯的迫切需求。详情请听记者蔡玲发自巴黎的报道。世界卫生大会9号在瑞士日内瓦以视讯的形式赴会，然而台湾今年仍然没有受邀参与会议。尽管许多与会的台湾友邦在发言时都力挺台湾参与世界卫生组织，但是12号有台湾的立委甚至网友发现，在世卫脸书专页的世界卫生大会直播页面上，如果留言支持台湾的文字不但全被封锁，还出现无法留言的红框标示。不止英文的留言无法送出，繁体或简体中文与台湾或中国相关的留言也都不能送出，台湾的网友不能以台湾字眼留言，反倒激起以各种创意方式，例如使用特殊文字、符号、注音等规避审查和封锁，来抗议世卫再三打压台湾。旅法演员杨怡琳不是很在乎世卫屏障台湾这件事情了，他说，我觉得世界卫生组织已经是一个失去公信力的组织，它不管在政治的正确性上，还有对于世界卫生危机，包括这次武汉肺炎、新冠肺炎的危机处理方面，都非常失去公信力。所以其实我不是很在乎世界卫生组织屏障台湾这件事情，因为对我来说这个组织已经失去它公信力，我觉得台湾可以不用浪费心力再想要进去这个世界组织。世卫发言人贾萨利维克则解释，这一周世界卫生大会复会期间，在涉及一系列有争议话题时，社群媒体出现持续针对特定问题的留言，以及大量使用特定用词，让世卫面对使用台湾和中国这样的关键词大量留言时，怀疑遭到网络攻击。贾萨利维克说，
世卫主持来自世界各地数以百万计人们的对话，而这些网络活动妨碍世卫的工作。数以百万计的人们来到世卫的网页，寻找立基于科学的指引，并讨论影响他们生活的健康议题。尤其当前武汉肺炎疫情大流行，大众能够获取世卫的内容与讯息特别重要。为应对这些挑战，世卫社群媒体团队使用与所有线上版主相同的内容过滤器来管理账户，增设台湾和中国等关键字过滤留言的内容审核。世卫强调，这是一个务实的措施，并不代表世卫的价值判断或政策立场，目的是让使用者避免被包括机器人账户等发出的垃圾邮件干扰，并找到一种平衡方式，让攸关重要公共卫生议题的资讯和对话持续进行。世卫强调，现在已经重新开放，可以输入台湾和中国等关键字的留言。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蔡琳巴黎报道。台湾的陆委会公布最新的民调显示，有74%受访的台湾民众认为中国大陆政府对台湾政府不友善，另有87%的民众反对中共批评台美军售就是台湾勾结外部势力破坏台海和平。台湾有政界人士认为，这显示北京越威逼台湾，台湾人民就越团结。以下是记者夏小华发自台北的报道。台湾主管两岸事务的大陆委员会委托台湾政治大学选举研究中心在11月初电话访问了1000名20岁以上的民众，结果显示有74%的受访者认为北京对台湾政府不友善，另外约有57%的受访者认为北京对台湾民众不友善。陆委会发言人邱垂正12号在例行记者会上发布这项民调之后，有陆媒记者在现场提问说，台湾民众对大陆的认为大陆不友善的达到70%，哇，这个我个人的感受，这个数字我是挺惊吓的。邱垂正回应指出，截至目前为止啊，就是这个时段啊，是比较高档啊，是比较高的啊状况啊，虽然不是最高，但是还是算是比较属于高档。以74%的数字对应蓝绿的政治版图，反映出连不少蓝营民众都感受到北京对民进党政府不友善。36岁、政治立场偏蓝的许姓青年13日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就认为中共现在对台湾的执政党和建制派都不友善。许先生说，他最近我是注意到他把很多国军的大陆的一些遗产也都开始一些遗迹都在拆掉除掉，比如说他对国民党也很失望，不是只对绿的不友善，对蓝的也不友善。其实因为他现在就是觉得说他跟蓝的也要不到他要的好处了嘛，所以说我觉得他是要扶持他真正的自己人上来，他不是要从蓝或绿之间去选一个他可以信任的，因为他觉得两边他都没办法达到他的目的。许先生提到他还有家人在大陆，那其实像我父母，我家人过去都算是比较大中国统，而他们也感受得到大陆确实对台湾比较不友善气氛这样子。因为他的这种打压方式，有些时候你很难去区分，那些学者即便是蓝的他也被逮捕啊。我不知道习近平在做什么事情了，他在做这些对中共自己也不是很好的事情。90后世代退出时代力量党的无党籍高雄市议员黄杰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也认为民调结果的确反映了现实。今年发生这么严重的疫情，台湾在防疫上非常成功，但是因为中国打压不能参加世界卫生大会。黄杰说，因为我相信即便是国民党在面对国际上面的事务的时候，不只是卫生这样子很重要的健康权，还有很多在经济贸易上面，那在其他的权益上面，台湾都一样是常常被消失，然后没有办法发生的。参加很多体育的活动也是啊。陆委会公布的民调另外显示，有90%的民众反对中国武力威胁台湾，另外有87%的民众反对中共批评美国对台军售是台湾勾结外部势力破坏台海和平，并威胁采取必要制裁的做法。不论政治立场偏蓝或是偏绿的许先生和黄杰都认为台湾人购买美国武器加强自己的国防有什么问题。黄杰认为中国会把美国对台军售批判成勾结外部势力，是自己感受到威胁才会发出这种慌张的声音。
黄杰强调，北京政府当权必须要知道说，越是用这种恶势力想要胁迫别人的话，是没有办法获得这个民主世界的同意的。其实在这些题目之下可以看到台湾人的团结，多数的民众都是支持一个民主的方向，没有人会愿意走向集权，没有人会愿意倒退。中共当权越来越是这样子逼迫，只会更让台湾人团结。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谢小华台北报道。去国者宪政研究会是新成立于洛杉矶的华人民运团体。最近，该团体一直受困于不明人士的持续威胁与骚扰，手段包括短信骚扰、威胁以及恶意的车辆破坏。目前，该团体的成员已经向洛杉矶警方报案。请听记者孙成的报道。去国者宪政研究会于今年成立于加州洛杉矶，是当地新建立的华人民运组织，在洛杉矶本地及旧金山。该组织曾举办或参加多次座谈会及政治集会，其中包括在旧金山举行的敦促华埠亲共侨团摘除五星血旗活动。近期，这一新生组织多次遭到不明人士的威胁与骚扰。11月13日，记者采访了去国者宪政研究会会长徐杰及会长助理段刚，听他们讲述了这一组织的成立目的和宗旨，以及他们近期遭受威胁与骚扰的情况。会长徐杰表示，去国者宪政研究会是一家在美国注册的组织，于今年10月刚刚拿到注册许可，其数十名成员分处美中两国。徐杰向记者介绍了这一组织的概况。我们的宗旨是研究未来的这个中国网合作区，就是中国走什么样的道路，因为我们认为推翻这个独裁专制呢，就一党专政呢，它只是第一步。其实大家不应该只认为结束共产党的统治，中国就一夜之间变得民主，因为现在也有很多声音，我们也是想集思广益，不同的组织能够坐下来谈一谈，提出自己对未来道路的这种探索。会长助理段刚则向记者介绍了去国者宪政研究会举办不同民运团体间交流座谈活动的目的。作为一个平台，大家互相交流，然后通过各种途径，就是说不断的去提醒大家不要忘记共产党所犯下的所有的滔天罪行，一笔笔的血债不能让他们试图掩盖就能掩盖的。据两位受访者介绍，目前去国者宪政研究会除与其他民运组织举行座谈会，还成立了两个小组，分别统计中共内习近平集团的构成名单及武汉死于新冠疫情者的名单。其中第二个小组的工作为由参加者统计自己的邻居、同事、朋友中死于新冠疫情者的情况，参加者均为湖北武汉籍人士。然而这一组织在成立以来的处境并非一帆风顺，相反，他们多次遭到了身份不明人士的骚扰与威胁。近期，会长徐杰曾多次收到一个美国手机号发送的匿名短信，内容包括你是特务、你是汉奸及其他带有威胁性的言论。11月12日早上，徐杰停放在去国者宪政研究会位于洛杉矶波莫纳特办公室旁的车辆也遭到恶意破坏。段刚表示，当天早上身在办公室的他，在一位附近居民的提醒下得知车辆被破坏，并查看了车辆的损坏情况。他说，我发现车门是打开的，然后司机位置的车窗已经完全被打碎，而且不仅仅是打碎，他就是把周边的那个碎玻璃渣都已经彻底的敲碎了，敲的车里面全都是。然后我看了一下车里面大概的情况，然后像徐先生这些什么稍微有一点值钱的物品，像Zippo 打火机啊、香烟呐、然后所有的财物吧都没有丢失，感觉就是他应该不是为了财物而来。自11月8日夜湾区港人团体车辆遭到不明人士破坏以来，这已是数日间加州第二次发生反中共人士的车辆遭到破坏的事件。两起事件的共同点都是车内财物没有失窃。段刚推测，这一事件和八日港人团体遭遇的事件一样，很可能都是有目的性的破坏。目前，去国者宪政研究会已就车辆被恶意破坏事件向洛杉矶警方报案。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孙成，旧金山报道。听众朋友，接下来我们再关注几条其他方面的消息。一名美国政府的高官星期五呼吁日本和韩国针对中国政府侵犯本国穆斯林的行为以及北京当局对香港和台湾的举措采取更强硬的立场，尽管日韩两国与中国的贸易关系非常紧密。
美国国务院负责日韩事务的助理国务卿邦办马克·科纳伯在一场网络活动上说，美国理解日韩两国与中国有着非常复杂和微妙的关系，尽管如此，他们仍应该敢于对中方的恶劣行为说不。东南亚新闻网站博纳新闻周四报道，孟加拉国内阁已经批准了一家中国企业为其建造全国首座垃圾焚烧发电厂。报道引述孟加拉国的官员说，中国机械设备工程股份有限公司将出资建设并运营这座位于孟加拉国首都达卡的发电厂，但孟加拉国将在未来25年内为此购买价值近20亿美元的电力。不过他们没有透露这家中资企业的投资金额以及开工的时间。中国多地近期发现了疑似接触进口冷冻食品而感染新冠病毒的本地病例。中国海关总署星期四召开记者会，表示为了有效的防疫，当局已经暂停中国公司从全球20个国家的共99家员工已经染疫的企业进口产品。香港教育局星期四取消了一名小学老师的教师资格，指控这名老师在教授历史事件时严重失实，但并没有说明涉事的学校以及当事人的身份。这已经是香港反送中运动爆发以来第二名被当局取消教师资格的香港教师。听众朋友，这次的亚太报道播送完了，谢谢收听，祝您周末愉快，再会。